今天在这个大河里钓，这个大河是一个拐角。今天就在这个拐角大河在那个地方，一个坑的。先走2个锅子再讲。今天的杆子是沃丁王者生煎12米小包杆。今天拿这个杆子钓草灯2斤杆子。今天的物料是扬州夜钓大技术师傅送来的物料，大概半杯的样子。好了，还是3个锅子，等它翻新了我们再钓。这个还可以，第一条。你看这样子3个，前面的还可以，这个还可以的。走。下来就是钓的小脸，下脸。这个还可以吧。后来不钓了，今天太阳又大，风又大，现在温度上来了。现在小技术太小，只钓了一个3两重的。这我们去看看鱼吧。今天钓的都是小技术，就是今天大一点，其他小的，这附近收摊吧。好，谢谢收看，再见啊。